解印，狂龙出渊。小师弟，震天掌、天道九针等绝学你已大成，这九龙锁链再也困不住你体内的怨龙煞气，该下山了。师父为你安排了个名叫燕青丝的未婚妻，身负凤凰命格，可彻底化解你的煞气。5年前，苏蓉蓉和4大豪门害我家破人亡，这笔血债我该去讨了。去吧。少主出山，江山集团1000亿资产随时待命。北境100万大军，誓死守卫少主！誓死守卫少主！吾等是为少主灭杀一切敌人。你就是从昆仑山下来的叶凌天。苏蓉蓉在哪儿？今天他和4大豪门周家的大少周子祥在周家办订婚宴。好，我先去一趟周家，晚点再来找你。好快！感谢各位送上的珍贵贺礼，来参加我与蓉蓉的订婚宴。叶凌天送上棺材2具。叶凌天，你这丧家之犬竟然没死！苏蓉蓉，当年你勾结4大豪门害我家破人亡，还抓走我姐姐，该死的是你们！如今我苏家资产10多亿，随便都能捏死你。有钱了不起，我一个电话就能让你苏家破产。你当自己是谁？3分钟内让东海苏家破产。江山集团封杀，苏家破产了。护卫给我上，打死这小子！立刻给你爷打电话，晚1秒我就杀你！小畜生，我要你死！赵门主，请出手！老夫乃天级武者，杀你就如捏死蚂蚁。我的干爹来了，他可是东海第1高手。百步神拳！你竟然是武道宗师！说，把我姐抓去哪儿了？是地精龙爷，我们4大豪门只是听命行事。龙有逆鳞，触之必死，地精龙爷也不例外。我爸要把我卖给东海地下王曹野，求求你救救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，哪怕是……我不愿意乘人之危。你是我的未婚妻，我自会保护你，不需要用这种方式。至于那个曹野，我会让他知道觊觎我女人的下场。是曹爷的心腹，狼哥。燕小姐，婚礼没几天了，立刻回家，要不然惹怒了曹爷，你知道是什么后果？青丝是我叶凌天的女人，谁也带不走。燕小姐敢背叛曹爷，你死定了！少废话，有种就带人来希尔顿酒店，我就在这里等你。狂妄的小白脸，找死！
快放开我！给曹爷带句话，等他回来，立刻滚来给我跪地磕头。奉沈总之命，10亿现金送到，请叶公子过目。你这个孽女，竟然把曹爷的手下打了！这个野男人是谁？我是青丝的男人。曹爷送了5000万彩礼，你想娶青丝，必须拿出1亿现金。1亿太少，配不上青丝的身份，我出10个亿。你能拿出10亿？老娘给你当丫鬟端洗脚水。奉沈总之命，10亿现金送到，请叶公子过目。慢着，这是我给青丝准备的，跟你有何关系？现在，去给我和青丝端洗脚水。师父让我下山后方能打开此物，据说是母亲的遗物。大胆，区宗师，等你到武侯境再来吧。武侯境是吧？我很快就会做到。沈总好。这是沈三千的孙女沈月小姐。难道她就是江山集团的新任总裁？沈月年纪轻轻就被誉为江南省的商界女王，谁要是能娶了她，简直能少奋斗一辈子。沈月，拜见主人。你这是在……爷爷吩咐我做您的贴身女仆，任何要求我都会满足。我有2件事交给你：盯死4大豪门动向，搜集曹爷情报。是。林天，救我！我妈逼我跟杨旭坤私下见面，他……燕青丝，跟了我就能摆脱曹爷，不识好歹的话，你就等着曹爷来收拾你吧！敢坏本少好事！我爸是东海首富，信不信我用钱砸死你？金钱，现在我让你体会一无所有的滋味。传我号令，昆仑所有门徒立刻封杀东海首富杨家。就凭你小子也想封杀我杨家？你这逆子干了什么？大夏前10财团联手封杀我们杨氏集团。杨少一表人才，要是能嫁入杨家，我们也能跟着沾光。青丝是我的女人，任何人也别想染指。燕总，杨家大少被人打得残废，送去医院抢救了。你打残首富公子，杨家的怒火谁来承担？该道歉的是杨家才对。家主，东海首富杨威来了，就在家门口。杨首富，令公子是叶灵天打的，与我们燕家无关啊。叶少，这1亿支票是您和燕小姐的精神损失费。多谢叶少高抬贵手，告辞。小天啊，刚才是叔叔不对。是啊，这钱就当是你给青丝的彩礼。这钱是给我媳妇儿的，与燕家无关。爸，害死你的4大豪门还有幕后龙爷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林天哥哥，
我不会眼花了吧？凌天哥哥真的是你吗？有为，是你一直在为我父亲扫墓吧？楚叔叔呢？5年前我爸偷偷为叶伯伯收尸，结果被吴家家猪打断双腿，现在成了植物人。带我去医院，我有办法让他苏醒。拖欠10几万医药费，交不出钱就滚回家等死！王医生，求求您再通融一下，我马上去凑钱。想得美！老头儿，去死吧！保安，给我上！院长，这小子用邪术，快报警抓他！飞针点穴，难道你是江南真王华长生的徒弟？哼，搞错了，他见了我才是要跪下行弟子礼。你小子竟敢冒犯华真王，你死定了！喂，逆徒，你胆敢冒犯我家少主，活腻了！徒孙张庆松拜见师祖。楚叔叔，这5年让您受苦了。凌天回来了。有为，你平时都住在这里？都是为了省钱给爸爸治病。凌天哥哥，你不会嫌弃我吧？不会的。小贱人，终于找到你了！多亏了你们在医院闹事。你是什么人？吴家大小姐奉我来抓那个小贱人回去。你小子最好不要多管闲事。4大豪门的吴家，我还没去找你们算账，你倒是自己送上门了。凌天哥哥，别怕。这件事情我会解决。动我逆鳞者，必将后悔活在世上。就是你强闯我吴家。5年前，吴家害死我父亲叶雄，打断楚长风双腿，你都忘了？叶凌天，原来是你，今天正好宰了你。小子，我要将你大卸8块！拜你。只需一招，奥义摧心爪。你太弱了，去地狱忏悔吧。你们吴家，我会慢慢清算。这场酒局是我韩某人想认识一下燕小姐，但燕小姐旁边的这位是我叫叶凌天，青丝是我的女人。东海地下王曹野已经将燕青丝视为禁主，他是什么人敢这么大胆？叶凌天。这不是当年叶家侥幸活下来的废物少爷吗？我们宏图集团可是跟4大豪门吃过饭的，你敢动我的人？4大豪门，前不久我才教训过周家。大言不惭，你要是那位绝世狠人，我跪下甚至吃屎都愿意。侄儿，那个狠人，他叫叶凌天。你刚刚说的下跪磕头，兑现承诺吧。你就是个无权无势的废物，一定是同名同姓罢了。瞧不起叶凌天，韩晓你这种纨绔子弟才是废物。燕七思，你拽什么？
到时候曹爷会让你死得很惨。这里是曹爷手下狼哥罩的，我已经让人叫狼哥来收拾你了。你口中的狼哥，见了我，恐怕会直接吓得跪下。是谁那么大的胆子，敢说老子见了他会吓得跪下？狼哥，就是这个嚣张的小子。叶少，叫小狼就行了，我跟这个韩啸根本不熟。狼哥，你们怎么了？叶公子，我错了，爷爷。你还忘了一个承诺，去厕所吃个够。啊！那曹老狗还没回来。曹爷还没回到东海。等他回来，第一时间告诉我，我要让他跪下谢罪。我要用叶灵天的命祭奠吴儿。鲲鹏少爷被杀了，大小姐也疯了，整个东海没几人能承受家主的怒火。花巨资请地下三巨头，让那3位老大带3000打手围杀叶灵天。主人，姓吴的今日大办白事礼，还请了东海地下3巨头。先下手为强，我去给吴家送一份大礼。吴老狗，你儿子是我杀的，现在该轮到你们了。3位老大，3000打手，将这小畜生千刀万剐。赵无极死之后，神拳门弟子就臣服我了，今日正好派上用场。跟我比人多，神拳门弟子何在？神拳门大弟子郭怒带领5000名弟子拜见叶先生。神拳门弟子拜见叶先生。神拳门，东海第一门派怎么来了？叶灵天，你已经杀了我儿，弄疯了梦梦还不够吗？5年前楚成风被你打成植物人，郭怒打断他的狗腿。1个月后我父亲忌日，给我前去磕头谢罪，否则……主人，您回来了。没想到叶先生还是江山集团的主人。叶先生，郭怒这边为您赴汤蹈火。主人，为何不将吴家斩尽杀绝？吴家还要另外3大豪门的账，还要慢慢算。该死的叶灵天，竟然打断我的双腿！我们4大豪门聚集于此，就是要解决叶灵天这个麻烦。我有主意，赵无极有个亲哥哥叫赵乾坤，赵乾坤是真正的武道宗师，我们可以借刀杀人，然后去请顶级杀手把叶灵天的女人燕青丝抓来。燕青丝可是地下王曹爷看中的女人。等收拾了叶灵天，再把燕青丝献给曹爷。楚右卫，我追求你这么久，你竟然找了个小白脸儿！灵天哥哥是我的男朋友，吴家风波已经过去了，多谢灵天哥哥送我上学，我们别理他。有种上擂台打一场，谁赢谁得到右威。右威不是物品，你也不配做我的对手。这是我魏飞扬的地盘，你必须跟我决斗！不好了，社长，东瀛人来砸场子了！大夏武者都是废物，谁敢与我一战？
东瀛狗，可敢与我一战？找死！你竟敢杀黑龙商会会长的私生子，奥义迎风一刀斩！犯我华夏者，必诛之。阁下究竟是谁？你是神泉门前任门主赵无极的徒孙。难道阁下认识赵师祖？算认识吧。毕竟赵无极是我杀的。拜见叶宗师，但您千万小心，黑龙商会会长黑泽一龙，他若敢来，我便让黑龙商会彻底消失。林天哥哥，我饿了，就在这家吃吧。我们八宝楼只对 VIP 开放，穷学生还是去路边摊儿。我和你们老板杨威认识。就凭你，给我们杨首富当跟班都不配。杨威，你的手下拦着不让我进八宝楼。叶先生，这都是误会，您是最尊贵的客人。杨首富，这穷小子怎么会？你被开除了，立刻滚蛋！叶先生，这瓶100万级名酒向您赔罪。今天这帝王包厢我要定了，杨威算什么东西？全都给我滚出去！这间帝王包厢是我何刚的了。凭什么？这里是我定下的。就凭我是黑龙商会副会长，你们再不滚，就都死拉死拉的。你敢打加藤先生？我哥可是东海大总统！哥，有人在八宝楼杀黑龙商会的副会长。叶先生，快逃！何大盟大统领的可是东海的天啊！东海的天，今夜我就震碎这片天。小子，你敢动我赵的人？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认得这是什么吗？哥，一块破牌子，你怕什么？卑职何大猛拜见叶大人。这个东瀛畜生，我要他死！曹爷早就对青丝心怀不轨，难道……你女人在我手里，限你30分钟来受死。
动我逆鳞者，后悔活在世上。你竟然单枪匹马杀光了我所有手下，想逃，晚了。混账！你用的是什么妖术？老实交代，究竟是谁悬赏5亿买我的命？杀手界第一准则，绝不泄露雇主。我招是东海市的4大豪门，果然是他们。少主，有何要事尽管吩咐。我已经血洗了天刀总部，剩下的分部交给你。少主放心，我这就去灭了天刀。通告全国杀手组织，谁若敢上燕四星，死！5亿悬赏打了水漂，甚至没有杀手敢接单了。周家主莫慌，我已经请动了赵乾坤，那位传说中位列大夏宗师榜的绝世强者。不错，杀弟之仇不共戴天，必死无疑。叶宗师，快逃！这家伙太恐怖了。我的手下也是你能动的。你就是叶凌天，我乃宗师榜999名的赵乾坤。宗师榜1000席位，你排999，不就是倒2？去死吧！不孝龙鳞拳！弱，太弱了。震天掌！你不能杀我！我师父是宗师榜第87名的总教程项冲。项冲，我的手下败将而已。是谁敢伤我徒儿，还敢看不起老子？项冲，你忘了3年前将你扇下山的那一巴掌了？阁下，您是昆仑山上的那位？我给您磕头谢罪了，还请您息怒。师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逆徒！闯下弥天大祸，不再是我的徒弟。主人不好了，青丝小姐被曹爷的3女儿堵在服装店。燕青丝，你这个小贱人，竟敢偷偷包养小白脸！曹玉燕，你就是曹爷的女儿？没错，我是曹家的3小姐。混账！你竟敢打本小姐！你死定了！这位朴真焕可是王者级保镖。凌天，快走！小子，受死吧！不，这不可能！阁下，求求你放过我！你去收拾他，我就放了你。小子，你在我的地盘闹事儿，就想这么走了？你这是想为曹玉元报仇？不，你砸坏了我商场，一口价5000万，否则我叫人抓你。行，这5000万我会叫我的仆人来给的。沈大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替我家主人来向你支付5000万赔偿。怎么可能？那小子竟然是沈大小姐的主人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什么都不要了。主人，还有一件事情，王家掌权人邀请你去王家一聚。王红鸾突然邀请我来王家，这是搞什么鬼？
叶先生，入赘我王家，我们将天下无敌。像你这种蛇蝎毒妇，给我当丫鬟都不配。而且当年王家的仇，我可不会忘记。忌日那天，王家上下都得去我父亲坟前磕头忏悔。听闻江山集团上任了一位新总裁，老夫特来拜访一下。副市首，你煞气入体，危在旦夕。臭小子，竟敢诅咒我爷爷，你活腻了！放肆！这位是我江山集团的新任总裁叶凌天。江山总裁又如何？黄口小儿也敢在此危言哄迎？现在走了，以后想求我出手，可没那么容易。爷爷，我看那个叶凌天就是个神棍骗子。是啊。爷爷，你怎么了？市首煞气攻心，我束手无策。难道我爷爷只能等死吗？东海市还有一位绝世高人能救，他是我师祖。他是谁？他叫叶凌天。叶凌天，你快点来一趟市首府邸。傅小姐，求人就要有求人的态度。叶先生，之前是我错了，快来救救我爷爷吧！让傅金华亲自扛着大轿来接我。我爷爷都这样了，你怎么说得出口？想活命就得守我的规矩。叶凌天，快点开始治疗！我让你抬轿子抱汗，就是为了化解体内煞气。原来如此，是我误会您了。你的病治好了，但祸根还在。这是地下王曹骁送我的护身玉佩，这是死人的陪葬品，大凶之物。曹骁竟敢谋害老夫！没事了，煞气已被驱散，你头上的痣过段时间也会慢慢消失。叶先生之恩，感激不尽。爸，你要替我报仇啊！就是叶凌天把我害成这样的。发布天杀令，我要让叶凌天死无葬身之地。燕青司被我抓住了，你给我来受死！罗冲听令，点燃江南省境内36座烽火台。青司若有闪失，我要整个江南省给他陪葬。小美人儿，就算叶凌天来了，也必死无疑。凌天，若有来世，我再当你的妻子。青司，我来了。杀了他，赏金10亿。小子，你逃不出本座的手掌心，给我死！全都给我上！必须将他碎尸万段！曹老狗，看看外面。东海大元帅罗冲拜见叶少，云城大元帅万云鹏、何啸天拜见叶少，拜见叶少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曹老狗，
你不是要杀我吗？倒是动手啊！叶凌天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的身份，你还不配知道。你可以去死了！不，你不能杀我！我大儿子是龙门八将，二女儿嫁了江南副总督。今天谁也保不住你的脑袋！查到了吗？为何36座烽火塔全被点燃？启禀失守，总督府也不知情。叶先生让我带句话：曹骁已死，东海再无地下王。点燃烽火台的人，竟然是叶凌天！谁能查出那位大人物的身份，赏金10亿。谁能安排一场饭局，我就将女儿许配给他。谁能联系上他，从此就是吴家的二当家。谁能提供线索，我便以身相许。然而，他们做梦都想不到，那位大人物就是叶凌天。昨夜，以曹骁为首的恶势力尽数被铲除。曹爷真的倒了？早说过了，东海已经没有曹家了。是大佬登门了，快去迎接。张秘书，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叶先生，副市首说要亲自设宴感谢您铲除曹爷。不必了，我不喜欢应酬。贤婿啊，是我们老糊涂了。为什么拒绝市首？为燕家拿几个项目多好啊！之前你们什么态度？还想靠我的面子拿好处？肯定又有大佬来了，我去看。哪个是叶凌天？你又是谁？叶凌天，你私用北境战神虎符，跟我回去接受调查。竟然是监察司，这可是杀星啊！好，既然你作死，那我就跟你走一趟。哼，现在露馅了吧？住口！我相信凌天是清白的。说，这枚虎符是从哪里偷来的？当然是北境战神罗天辰亲手给我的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小子，你太嚣张了！既然你有眼无珠，我就把罗天辰喊来。罗天辰，有人说我偷了你的虎符，你来给他们一个说法吧。魏长官，一架北境战机突入我们领空，不可能！一个毛头小子竟然能指挥北境战神！战神，您怎么来了？少主，让您受委屈了，请您恕罪。犯我昆仑者，该如何处置？废他武功，打入天牢。
奉大人。林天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块地本少看中了，拿着这些钱滚蛋！小天，这儿虽然破，但能省则省。楚叔叔，你低估我了。这块地本少看中了，拿着这些钱滚蛋！你这是强买强卖！四大豪门的郑家真是冤家路窄，给我立刻跪下！连曹爷地盘都被我郑家吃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这块地老子要定了！单手推翻推土机，这是什么怪物？你敢管我郑家的闲事？来人！这可是副尸首亲自任命的保安队长，叶凌天，你完了！乖乖跟我走，否则死路一条。副尸首，有个叫马队长的要抓我。马文刚，你疯了！剿灭了曹爷的就是叶先生。叶先生，我错了，我该死！你到底是谁？我名叶凌天。那个让四大豪门闻风丧胆的叶凌天，完了，彻底完了！麻烦已经解决了。小天，你杀了郑天豪，不怕郑家报复吗？放心，很快我就会替父亲报仇，让四大豪门除名。在那之前，我要先重建叶家。王红鸾得知你要重建叶家广安豪门，特在叶家对面酒店开设晚宴，雕虫小技。他甚至开出10亿支票，邀请点燃烽火台的大人物前去参加晚宴。答应王红鸾的邀请，但不准泄露我的身份。遵命。到时发现花10亿请来了我，他会是什么表情？凌天，四大豪门在对面酒店特意设了晚宴，导致人被他们邀请走了。没关系，我已经邀请了几位重量级贵宾。爸，您来了。闺女啊，你别管叶凌天了，和我一起去对面吧。我们不能跟四大豪门作对。爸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青丝别说了，是他们不配来我叶家，待会儿有他们后悔的。凭你一个人也想和我们斗，看到没有？名门世家都在我们那儿做客。你爹叶雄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我早就放话全城，谁敢给你捧场，就是与我作对。急什么？好戏还刚刚开场呢。天哪，竟然是东海首富杨威！放肆！谁说没人来给叶先生捧场？杨某人送上南城地皮100亩。100亩！杨总，你有心了。叶先生，能为您效劳是我的荣幸。杨威，你想得罪我们四大豪门？臭小子，你在笑什么？我笑你们不自量力。小子，你的确有点本事，但就凭一个杨威还不够。杨首富不够格，那再加上我够不够？主人，路上堵车来晚了，请您见谅。那不是商界女王沈大小姐吗？她在喊谁主人？谁敢得罪我家主人叶凌天，就是与江山集团为敌。王红鸾，现在我够资格了吗？你为什么？明明5年前这小子还是个无权无势的废物。哈哈，实际上还有第3位。
东 A 00001，那不是副市首的车牌号吗？叶先生，恭喜你重建家族，此乃咱们东海的幸事。副市首，多谢您前来捧场。叶先生，你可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是我要来感谢你才对。副市首客气了。今日我叶家的大门对所有人开放。千算万算，没算到叶灵天竟然救过副市首。我还有一张底牌，我花10亿请动了一位神秘大佬。叶先生好眼光，如此绝色佳人，燕小姐，我敬你一杯。贤婿，你刚才可真威风。杨首富、沈小姐，以后一定要多提携一下我们燕家哦。你们2个出去，现在后悔晚了。燕青思，你才嫁人几天就把亲爹忘了？红玉，别在这丢人现眼，我们走。你来干什么？我叶家已经坐满了，可没有你的位子。叶灵天，别以为请来副市首就可以为所欲为。罗大统帅，快请那位神秘大佬出来。那位神秘大佬手眼通天，就算是市首大人也比不上啊！没想到王红鸾竟然还藏着这样的底牌。罗大统帅，你怎么还不请神秘大佬下车？那位神秘大佬提前就到了，如今就在现场。陆统领，您就别卖关子了，快点请出那位大人物吧。这是那位大佬的电话，你花了10亿就由你亲自来。好，叶灵天，本小姐给过你机会了，现在你后悔也来不及。现在我已经联系上那位神秘大佬，就算你跪下舔我的高跟鞋也没用。完了，该怎么办？这小子真是活该，死定！叶灵天的电话竟然响了，难不成他就是？不可能，一定是巧合。行，既然你不信，那就让你死个明白。罗冲，把真相告诉他们吧。遵命。一群蠢货，你们眼前的叶少就是点燃36座烽火台的大人物，正是他一手灭了地下王曹爷的势力。混账！从一开始你就在耍我。没错，你花了10亿，我也不算白拿。我们走。站住！1周后我父亲的忌日，你们4大豪门都要来下跪忏悔，谁敢不来，必死无疑。你就是华长生口中的那位神医，你就是病人。非也，老夫杨太和是宁家的保健医生。你几年前受了风寒，留下面瘫后遗症，对吗？算你眼尖，但你能治好吗？小子，你居然动手伤人！老头子，你反应真迟钝，没发现已经治好了吗？叶神医，是老夫有眼无珠，我马上为您引荐宁小姐。我家小姐的旧疾，连地经名医都治不好，就凭你个毛头小子，能治好吗？她的面瘫便是我治好的。我家小姐就在里面，跟我来吧。我自幼中寒毒，若你能治好，保你荣华富贵。寒毒已入骨髓，不过我有办法。叶医生。
生，你治好了我。要钱还是要权？金钱权势。你要真想谢我，摘下面纱让我看看。我有个未婚夫极其霸道，凡是看过我脸的男人都被挖了双眼。这么霸道，那我今天还非看不可了。快逃吧！我的未婚夫是秦氏王族的小王爷秦君临。王族又如何？想要我的眼睛可没那么容易。先不说这个，看我的脸算什么感谢？今晚东海市正好有一场拍卖会，我有邀请函能赠予你，说不定有惊喜。小月，拍下他。50万，成交。接下来是压轴至宝千年六杨花，起拍价1亿。我是省城风水霍家大少霍子豪，我出10亿。100亿。臭小子，乱喊价可是要被打断腿的。刷卡成功100亿元。哼。交出六杨花，饶你不死。霍少，叶先生与我有交情，能否给我个面子？宁小姐，既然您开口，我就饶了那小子。谁让你多管闲事了？我正准备教训他。臭小子，给脸不要脸，看我霍家法器！原以为他只是个医生，没想到实力竟然这么强。这是传说中的上古地道之剑赤霄。叶先生，你有没有兴趣当我的夫君？宁小姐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你已经看过我的脸，我那个未婚夫肯定不会放过你。你如此人才，陨落了太可惜。所以不如入赘我宁伐，只要得到我父亲认可，宁伐就能庇护你。多谢你的好意，但不必了。唯独这个男人竟然拒绝了我。只要服下他，就能冲击武侯境界。之前拍卖会上收集了不少药材，就是为了炼制这枚六阳丹。八嘎！叶灵天，我要诛其九族！会长，您的敌人也是我的敌人。我就在叶雄忌日那天，让那小子陪葬。黑泽会长，请您现身吧。小子，杀了我儿，你的死期到了。是吗？这难道是传说中的地道之剑赤霄？没错，此剑上斩昏君，下斩邪祟，你就是下一个。只要杀了你，得到这把地道之剑，我就能让整个大夏沦为东瀛的傀儡。东瀛老狗想得挺美，可惜你今日只能埋骨于此。大夏人不是讲究武德吗？敢不敢放下剑与我公平一战？我又不是3岁小孩，你让我放下剑我就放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黑龙十字斩，一剑斩至。到底谁赢了？臭小子，你才20出头，为什么会有这种实力？现在该送你下地狱了。叶灵天，黑泽一龙没本事杀你，那再加上我呢？
你又是何人？龙门八将之一曹飞鹏。叶灵天，你杀我父亲，我要将你大卸八块！曹老狗祸乱东海，死有余辜。你想报仇，那便战吧。八嘎！臭小子，别忘了，老子还没死呢！小子，是你逼我的！我的实力暴增，堪比武侯。今天你必死无疑！八嘎！老子灵魂出卖，换取妖刀中的古老力量，今日必杀你！既然如此，那就陪你们玩玩吧。你是第126万名试炼者，此前成功过关的共有108人。我不能在这儿倒下，若得我命，皆由我，方能活里中金莲。给我破！你通过试炼，得武传承，天下万千活法皆出自本尊。记住，本尊名为炼苍穹。竟然败了！接下来该轮到你们了。叶少雄威无敌，别杀我，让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别废话，当年下令杀我父亲的地精龙爷究竟是什么身份？我不知道龙爷身份，当年是一位省城大人物引荐的龙爷，9000岁魏公。天哪，灵天，9000岁魏公曾经护驾有功，权势熏天，还以为是什么大人物，弄了半天就是一条阉狗。灵天，这话不能乱说，他最讨厌别人说他是太监。那又如何？他害我父亲，不管多大权势，都必死无疑。5年前，你们一把火烧毁叶家，今日我便以牙还牙。小月，4大豪门已灭，立刻派手下去接管他们的产业。遵命。下一步，我要前往省城，清算9000岁魏公。主人，这9000岁可真有些棘手。小月，你背后可不光有我，还有整个昆仑。启禀玉凤夫人，飞鹏少爷至今杳无音讯，恐怕凶多吉少。就连大哥也……爸，我一定会替你们报仇的。我交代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已经办妥了，赵红玉收了1亿元好处费，答应了我们的要求。你们想做什么？快点放开我！我是曹爷的大女儿曹玉凤，你后妈收了我1个亿，把你卖了。要杀便杀！来人，动手！姓叶的，我抓了燕青丝，给他注射了致命毒液，必须有人将浑身血液全部还给他。你敢用你的命救他吗？可恶，青丝，等我！青丝，你坚持一下，我立刻救你。别救我，我不想你死，你要好好活着。傻丫头，我的医术独步天下，很快就能为你去除毒效。青丝，你不是和父母吃饭吗？为何会遇险？是赵红玉出卖了我，她收了曹玉凤1个亿，把我骗了出来。岂有此理！我这就带你回去讨个公道。你为了钱把青丝卖了，老子抽死你！燕青丝根本不是你的亲生女儿，就是个野种！丫头，当年你母亲分娩出意外，
恰好当天有个陌生孕妇大出血，临终前将你托付给我。小野种，立刻滚出去！毒妇，你罪该万死！怎么了？看在你抚养青丝长大，暂且饶你一命。若敢再犯，死！叶先生突然找我，所谓何事？曹玉凤逃回去了，她丈夫万明辉是江南副总督，且即将继任总督。我想和你做个交易，动用宁伐的事实，阻止万明辉继任。既然是交易，那你愿意入赘宁伐，成为我的夫君？不，你只为了摆脱未婚夫。作为交易，我可以帮你解决这件事。你说什么？这门婚约对宁伐也举足轻重，岂是你一句话能取消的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就是秦氏王族的小王爷吗？叶先生，刚才的约定当真？当然，君若以国事待我，我必国事报之。好，我赌了，希望你不会让我失望。主人，接管4大豪门资产遭到省城风水货架的阻碍。也罢，反正正好要去一趟省城，顺手把货架解决了吧。还有一件事情，青丝小姐的生日恰好跟万明辉的上任仪式在同一天。下个月8号，我会给青丝一个惊喜，也会让曹玉凤自食恶果。尔等是什么人？吾等血刀卫，效命于小王爷秦君临。叶凌天，你竟敢窥伺宁仙子的天眼！小王爷派吾等前来挖你双眼。呵呵，混账！你在笑什么？我笑你家小王爷妄自尊大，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我不光看了宁青梅的脸，还摸了手。你们这群走狗又能奈我何？给我拿下！启禀大小姐，秦氏王族的千名血刀卫已被叶先生全部斩杀。那可是令人闻风丧胆的血刀卫，叶凌天他竟然一个人。叶先生的实力在宗师榜中也能排入前100，甚至更高。此话当真？当真。叶先生碾压了血刀卫统领，且让对方带话回去。带什么话？让秦君临立刻取消婚约，否则会亲自杀上秦氏王族。叶先生，你真的会是我的救星吗？几位大哥，请好，我媳妇儿危在旦夕，求你们让救护车进城吧。上头有令，9000岁的义子魏无忌少爷去西山狩猎，现在是交通管制时间。哼，好大的威风！只是个义子，就能如此肆意妄为。臭小子，少多管闲事，赶快滚！开枪！毙了这个小子！魏无忌，你的人头也是我的了。胆大包天，我义父9000岁不会放过你的。拿9000岁来威胁我，我这次来省城找的就是9000岁。立刻放行救护车！貔貅有口无肛，吞吐八方之财，对面街道几百户人的福泽都干什么的？我找霍子豪大少爷去林家向林大小姐提亲了，现在还没回来。貔貅吐财一泻万金，霍家没几天好日子了。肃静，大小姐来了。你们
想娶我？林小姐，我爷爷愿意亲手为林家建一座风水大阵。霍家的阵法，我不稀罕，你们回去吧。为什么拒绝我？今日若是不给个理由，那我就不走了。因为本小姐已有心仪之人，而且他就在现场。臭小子，竟然是你！林小姐，我们不认识吧？你为何要如此耍我？小冤家，你难道忘了当初在桃花树下的约定了吗？九师姐，原来是你啊！小师弟，几年不见，你更帅了。走，跟我回屋里聊。林小姐，你别被这小子骗了，他就是个贱民，怎么配得上您？林小姐，你竟然为了这小子打我！我和小师弟郎才女貌，哪轮得到你这癞蛤蟆来反对？立刻滚！欺人太甚！我爷爷可是江南第一风水大师，走着瞧吧。倒是你们霍家马上就要破产了，所谓风水大师也就那样吧。就算我说霍家马上要破产，整个省城都没人会信。我相信小师弟，霍家肯定没几天好日子。你们，我们走。九师姐，你那么漂亮，为何要戴着一个猛鬼面具？5年前下山后，我参军入伍，美貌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原来如此，九师姐。小师弟，你的怨龙煞气化解的如何了？九师姐，我已经化解了，甚至还因祸得福，修成真龙之气。话说小师弟，你娶媳妇儿了没？我有了，一位名叫燕青思的媳妇儿。大小姐，家主有请。见过父亲。红妆，听说你今天拒绝了所有提亲的公子。不错，那些不学无术的草包不配当我林红妆的丈夫。就算如此，你也不该得罪风水霍家，立刻带那小子前去霍家认错赔罪。父亲，我不去。林红妆，你竟敢忤逆家主的命令，得罪了风水霍家，会给我们林家带来大难。那小子必须去下跪认错。是霍子豪挑衅在先，九师姐有何错？倒是某些老东西为老不尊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3日之内我会让霍家臣服。难道你是王侯？不，我既非王侯，也非将相。那你的背后有什么靠山？我叶凌天不需要什么靠山，我自己就是山。叶凌天是吧？看在红妆的面子上，我给你一个机会。但如果你办不到，我便亲自出手，押着你和红妆去霍家负荆请罪。好，这约定我答应了。在父亲眼中，我就是用来联姻的工具。九师姐，别难过，无论什么时候，你都还有我。小师弟，小师弟，你才是我真正的亲人。爸，发生什么了？晦气！我们各大产业纷纷遭遇大难，损失惨重，还有神秘势力聚集我们的股票，市值缩水80%，明日就要破产。不对劲，我们霍家为何会突然倒霉？难不成是叶凌天干的？
夫布置的风水杀局，竟然被人破解了！怪不得我们霍家突然就破产了，产业倒闭，市值缩水，还有这风水局，这一切一定都是叶灵谦干的。爷爷，你一定要替我们霍家报仇啊！孽孙，老夫早警告过你别去招惹他，你竟给家族招来大祸！都怪叶灵天毁了风水阵。爷爷，我这就拔了这根破针，万万不可！爷爷，好高明的手段！风水杀局所积攒的煞气反噬老夫了，立刻将叶灵天找来，老夫要和他斗法决出生死，否则你就别回家族了。姓叶的，你用手段破坏我霍家的风水阵法，实在太卑鄙了。分明是你霍家作恶在先，我不过是略施手段，替天行道。听着，明日我爷爷约你斗法，既分胜负，也决生死。滚回去吧！明天我会亲临霍家，会一会所谓的江南第一风水大师。灵天，你真要与霍家为敌？听说那位老祖手段通神，区霍家，我还不放在眼中，一抬手便可覆灭。霍家老祖，我叶灵天来了，滚出来见我！老夫在后院，请过来一聚。你恐怕已经提前布置风水阵法，等着我去自投罗网吧？怎么，你害怕了？只要你跪下磕99个响头，老夫可以饶你一命。谁说我怕了？别说小小霍家，就算是大内禁地，我也来去自如。叶灵天，你年纪轻轻就有如此风水造诰，绝不可能是自学成藏。说你来自哪个门派？茅山武当还是神霄道？你自己学艺不精，白活上100年。我师尊的名讳，你根本不配知道。庶子狂妄！既然你自己找死，那老夫便成全你。急急如律令，天火神符！这下小子定了！不愧是爷爷，一出手就是如此神通。那小子恐怕已经化成灰了。一群蠢货，谁说我死了？就算是宗师强者，也挡不住老夫的天火。小子，你用了什么邪招？还有什么本事都使出来吧，否则待会儿你就只能去见阎王了。臭小子，休得猖狂！这里有10多个阵法，受死吧！东青龙，西白虎，南朱雀，北玄武，4象杀阵，起！九天神雷，听我号令，雷来！老东西，你的阵法全部被毁，下一道雷劈的可就是你了。龙虎山第78代弟子拜见天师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本事都出自龙虎山，您手中的五雷令牌正是天师身份的象征，恳求天师给个机会，让我追随于您，终生为奴，弥补过错。行吧，看在你和龙虎山的渊源，今日我便饶你一命。多谢天师，整个霍家将为您效命，族内天才地宝也任您支配。那么，霍子豪那家伙，你说该怎么处置？来人，把霍子豪拖下去，大打80大板，从此贬为家族杂役。不要！主人，这是霍家的镇宅之宝，
是我年轻时在神秘地下皇陵发现了这块刀枪不入的骨头。哦，那我来试试。这宝贝，我要了。这就是九师姐口中为她接风洗尘的好闺蜜吧？小师弟，这是我的好闺蜜柳家大小姐柳如米。柳小姐你好，我是……不用介绍，我知道你，叶凌天。据说昨天红妆为了你，不惜拒绝各大侯门，甚至得罪风水霍家。也不知道你给红妆灌了什么药，能让她对你这么死心塌地。整个江南省的男人加起来，在我眼里都不如我家小师弟。林小姐，抱歉，您的车挡住了其他客人的位子。好的，我去挪一下车辆。是我故意派人支开红妆，本小姐有些话想单独和你说。为什么？给你一句忠告，立刻离开红妆。你和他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叶凌天，我调查过你，不过是个东海来的乡巴佬，而且你得罪了风水霍家，我可不能眼睁睁看着好闺蜜被你连累。霍家老祖也要给我跪下，霍子豪也不过是个扫厕所的杂役。我肯定不能让红妆和你这种人在一起。我和九师姐的事情，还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来插手。若你非要多管闲事，那我也不介意亲手抹除柳家。你好大的口气！小师弟，你要走了？柳小姐好像不怎么欢迎我，我也没必要留在这里。等等，小师弟。霍老，您大驾光临，真是令我们蓬荜生辉，快有请。叶凌天，你刚刚不是说霍家老祖在你面前都要下跪吗？现在呢？老奴拜见主人。主人，我霍家的天才地宝已经清点完毕，我立刻派人送给您。送去江山集团，交给沈月。对了，霍子豪呢？那逆孙冒犯了主人，现在已经把他安排在茅房扫厕所。不错。哼，原来他说的都是真话。叶凌天，对不起。今日看在九师姐的面子上，我不计较你之前的冒犯了。小师弟，刚才又让你受委屈了。无妨，我只知道九师姐无论如何都不会瞧不起我。那当然，就算全天下都与你为敌，我也会站在小师弟你这边的。启禀九千岁，无忌少爷在城门口被人杀了。可恶！义父，吾等这就出击，将那凶手抓来千刀万剐。不，弱肉强食，成王败寇，咱家向来不收废物，死了就死了吧。去找到那个人，告诉他7日后咱家要收他当新的义子。遵命，义父。霍家的麻烦我已经解决了，他现在是我的奴仆。这么快？小子，你不是在骗我吧？这才过去1天而已。没错，我亲眼所见。小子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竟让霍家老祖自认为奴？你觉得呢？按照约定，从今日起，你不能用婚约之事来为难九师姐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家主，有贵客到，您快出门迎接。
是谁来了？是9000岁的大义子魏仁图。快请魏大少进来！啊不，我亲自出去迎接。小师弟，魏仁图是9000岁麾下第一义子，身负7杀命格，斩杀过数千人。走，我们也出去瞧瞧。魏大少，今天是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快快请进。我奉义父之命，前来找人。找谁？他。魏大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哼，前不久，这小子在城门口杀了我8弟魏无忌。魏大少，这叶灵天和我林家无关，你要报仇，请随意。父亲，您怎么能这样？叶灵天可是我师弟，对方可是9000岁魏公，我绝对不会纵容你胡闹。够了，小子，算你走运。义父赏识你的本事，愿意收你为新的义子。按规矩，凡是新义子都要跪上999层台阶，行3跪9叩之礼。还不快谢恩！7日后云顶山巅，千万别让义父失望。哼，一个太监阉狗，也配当我叶灵天的义父？这小子疯了！9000岁最大的忌讳就是阉狗2字。放肆！若非义父钦点要收你为义子，我已经将你剁碎了喂狗。反正话我已经带到了，7日后你若敢不来，后果自负。小子，你刚才疯了吗？9000岁的恐怖能量不是你能想象的。7日后，你最好乖乖去云顶山。去，我当然会去。启禀夫人，叶灵天和燕青司来省城了，而且燕青司已经没事了。哦，赶来省城，简直是自投罗网，立刻发动追杀令。夫人，万万不可！刚得到了消息，7日后9000岁魏公要收叶灵天为义子。该死，那小子竟然攀上了9000岁。也罢，等明辉成为江南总督，再收拾那小子也不迟。大哥，听说那个叶灵天十分嚣张，他今天会准时到吗？哼，他若不来，我直接杀过去，把他剁成肉酱。大胆！你破坏了规矩，竟敢不行3跪9叩之礼！9000岁那条老阉狗在哪儿？叫他滚出来见我！义父下山办事还没回来，但在他回来之前，你会被我剁成碎片！不好，大哥竟然，大家一起上！竟然是他！江南省可是本宫的地盘，定要将叶灵天挫骨扬灰！立刻通知江南省排名前10的武道高手，让他们围杀叶灵天！林
林家林沧海奉9000岁之命向叶灵天下战帖。9000岁有令，今夜我们要在武道台与你进行生死擂，你不可拒绝。什么江南10大强者，充其量也就是那个老烟狗的走狗罢了。休得猖狂！你最好立刻去云顶山3跪9叩，也许还有一线生机。让我下跪，9000岁那老烟狗还不配。至于这战帖，我接下了。叶灵天，今日你必死无疑。姑叔，待会他若有生死之危，你要出面，以地精宁伐的名义。爸，你别上去，就算你们10大强者加起来也不敌小师弟。荒唐！今夜等那叶灵天被斩杀，我重新给你安排一门婚事。叶灵天来了，他竟然真的敢来！9000岁那条老烟狗怎么没来？放肆！竟敢对9000岁魏公不敬！待吾等宰了你，再去领功。你们这群走狗，我根本不放在眼里。不怕死的就来吧！第一战，让老子来！终极奥义，冰封天下！中了我这招，都会被冻成冰雕。怎么回事？下一个，谁来送死？我来时路上崴脚了。君子剑李慕白，你上。我早上吃坏肚子窜稀了，现在连剑都拔不出了。我兵器忘带了，我昨天走火入魔了。你先请，你怎么不请？你来。哈哈哈，这就是所谓的10大强者，不过是贪生怕死的鼠辈。别在那儿唧唧歪歪了，你们一起上吧。好。叶灵天，吾等就成全你。诸位随我一起登台。灵天，小心啊！诸位联手镇杀此子，将他的尸体带回去给9000岁吧。昆仑法剑第一式，风云变。看在你是九师姐父亲的面子上，饶你一命，滚！10大强者竟都不是叶灵天的对手。灵天，你赢了！大小姐，你果然没有看走眼。刚刚那10名宗师根本没有逼出叶灵天的全力，如果是他，或许真有可能战胜秦军令。小师弟，不愧是你。就算是地惊天骄，也没有此等实力。那小子到底什么来头？启禀9000岁，我们调查了叶灵天的身份，他是东海叶家的余孽。什么？是叶家那小子？当年放走的余孽竟然回来了，他分明被注入了怨龙煞气，终生不得修炼，为何现在又……大人，要不向那位地精龙爷求助，请他来斩草除根。不可，龙爷何等尊贵，若他知道此事，咱家的脑袋恐怕也不保。不过既然清楚了那小子的身份，立刻把他在东海的亲朋好友全部抓来。少主，恭喜您，您已取代林沧海，成为江南省第一高手，甚至被誉为100年来第一天骄。9000岁那条烟狗，如今在哪儿？你查到了吗？少主，那老东西已经逃走了。他在江南省内足有上百座府邸，调动江山集团全部能量，一时间也找不到他。好吧，有了9000岁的下落，立刻通知我。对了，少主，燕小姐的生日就快到了，您还没准备礼物吧？青丝的生日恰好碰上了万明辉的总督上任仪式，我要给他个天大的惊喜。小月，对于礼物，你有什么好建议吗？少主，最近省城有一场国际珠宝大展，据说有一顶古老皇朝的凤冠。备车，带我去瞧瞧。
就是他了。把你们的负责人喊来，我有事情要谈。我是辉煌珠宝集团的经理，请问先生大名？我姓叶，我要买下这顶凤冠，开个价吧。抱歉，这顶凤冠是非卖品，是我们公司董事长的私人收藏。我可以出10倍价格。这位先生口气倒不小，你可知这枚凤冠估价高达10亿，还10倍，不知天高地厚的穷小子。我家董事长可是赵辉煌，身价数百亿，你说你能拿出上百亿？你给赵辉煌打电话，我亲自和他谈。先生，你如果那么想要这顶凤冠，我倒是可以给你出个主意，只要你买下我们辉煌珠宝集团，这顶凤冠就归你了。好，这主意不错。小月，立刻联系各大门徒，收购辉煌珠宝集团。遵命。不知哪来的野小子，还真会装，别在这碍事了，快滚吧。主人，已办妥，3分钟内将收购辉煌珠宝集团。赵董，你有什么吩咐？混账！你是不是得罪了哪位大人物？董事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大夏10大财天团突然发疯，打压公司股价，要强行收购我们集团。可是我在江南珠宝展根本没得罪谁啊！老子托了关系，打听到那位大人物姓叶。叶少，误会啊！你要是喜欢那顶凤冠，我无偿送给你。不必了，我让手下给你打10亿。至于10大财团，我会让他们停手。多谢叶少。叶少，是我有眼无珠，请您笑纳。这个人好有钱啊！这是谁家的公子？我要是能嫁给他就好了。好帅啊！小子，站住！吴伯，拦住他！什么意思？小子，你竟然把凤冠弄到手了，本小姐出双倍的价格收了。虽然你长得丑，但是想的挺美的。混蛋，你说什么？放肆！我家大小姐可是帝京豪门杨家大小姐。帝京杨家很了不起吗？好狗不挡道，快点闪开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休怪我不客气了。放肆！不准对小师弟无礼。你是西境天策院的，难道主帅杨擒虎就是这么教你的？大胆，竟敢对虎帅无礼！吴伯，别和他们啰嗦，直接废了他们，再把那顶凤冠抢来。聒噪！我长这么大，就连我爹都没有打过我，贱人，你死定了！吴伯，还愣着干什么？立刻抽他100个耳光，把他的脸给打烂！大小姐，遵命。你要与我为敌？不敢，大人对不起，我刚刚不知道是您。吴伯在天策园的级别应该不低，九师姐到底什么身份，竟能让他如此敬畏？九师姐，你在天策院是什么级别？为什么吴伯那么怕你？小师弟，姐姐的身份可是机密，一般人没资格知道。但今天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亲我一口，我就告诉你哦。九师姐，你就别逗我了。谁说我开玩笑的？小师弟，有了女人就忘了师姐，都没给师姐准备礼物，小心我向其他8位师姐告状，让他们来收拾你。我去买点首饰，小师弟你先回去吧。8位师姐，个个都是天之娇女，惊才绝艳，
也不知他们过得如何了。大小姐，若不是我拼命求饶，您恐怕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一派胡言！我可是帝京杨家的小公主，那贱人敢动我？大小姐，那位的身份乃是天策院机密，但我可以告诉您，他的级别远比你父亲要高。什么？南方朱雀，杀人无血。5年前加入南京天策院的那个女人，她……叶公子，我们查到了万明辉许多罪行，证据确凿，足以让他锒铛入狱。多谢宁小姐，我会解决你和秦君灵的婚约。不过还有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恰好8号那天是青丝的生日，我想为她包下西湖国宾馆。好，我会派人安排的。天底下没有几个男人能抗拒我的诱惑，但叶凌天却是其一。他为燕青丝如此上心，竟让我心生几分酸意。难不成我真的喜欢上他了？你竟敢来这里！老公，他就是叶凌天，你一定要为我家人报仇啊！曹玉凤，你这毒妇，今日便要你付出惨痛代价！来人，把这小子赶出去！他要是敢反抗，就地枪毙！这可是我老公的上任大典，你们自投罗网，就一起下地狱！我既然敢来，又岂会不做好准备？凌天，真的是你为我做的？当然，我说过要为你举办风风光光的生日宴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马经理，今天是我上任的大喜日子，你竟敢拆我的台！今天叶先生才是这座国宾馆的主人。钦差大臣马上就要带着委任状驾到，到时候你死定了！我老公成为新任总督，你有10个脑袋都不够掉的。信不信今天我能让你当不上江南新总督？放肆！我的委任状是帝京签署的，你凭什么？就凭这个？找死！胆敢撕毁委任状，这可是杀头之罪！万明辉，今天掉脑袋的人是你才对。小子，少在那儿装神弄鬼！我可是堂堂副总督，谁能治我？竟然是监察司！拜见叶先生，我是监察司江南分部新任长官，名为董群。不可能，他就是个没有背景的孤儿，监察司怎么会听命于他？寒暄就不必了，快办事吧。经监察司调查，江南副总督万明辉犯下10多项罪行。来人，将万明辉拿下，带回去好好审问一番。不，我老公是总督，你们不能抓他。还有你，犯下不少命案，那些案子死刑都不为过，带走。我不敢信，我不敢信啊！放开我！青丝，从今往后，江南省没有人再能欺负你了。凌天，谢谢你。傻丫头，这才到哪儿呢？
我还有一份惊天大礼要送给你。这段时间9000岁不知所踪，至今都找不到。主人，恭喜您解决万明辉，不知可否请您来霍家指点老奴几招？好，我待会儿就来。拜见主人。寒暄就不必了，直接干活吧。咦，有高手来了，竟然是武侯。这里就是风水霍家，那件能改变我们袁氏一族命运的宝贝，真的在这儿。老夫用了无数手段，终于找到了。当年就是霍家老祖将那至宝拿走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霍家若不乖乖交出宝贝，本少人血洗霍家。二位既然来了，何必鬼鬼祟祟？快进来吧。有意思，没想到霍家还有这等高手。竟然能提前发现我们！二位不知有何贵干？听着，我名袁子龙，乃是古武袁家的少主。古武世家，传承1000年，核心弟子都能排入宗师榜前100。老东西，60年前你是不是曾去探访亡灵，取出一块黑色骨头？你怎么知道？本少主抓来你族人，一个个严刑拷打，让他们生不如死。他们这才终于松口，立刻交出那块黑色骨头，赏你成为我古武袁家的奴才。怎么？难道你要忤逆本少主？我名叶凌天，是霍家的主人。现在那块黑色骨头也在我手上。小子，莫非你也来自某个古武世家？不是。呵呵，既然如此，你把那宝贝交出来，就让你当我袁家的奴才。滚！小子，你说什么？你是畜生，听不懂人话。那我再说一遍，要么滚，要么死。你找死！古武奥义，起杀剑诀！搞什么花里胡哨的狗屁！拜你一拳足矣。那个黑色骨头什么来头？老实交代。做梦！这可是我袁家最大的秘密。既然不肯说，那你就没有活着的价值了。叶凌天，你不能杀我！我袁家老祖可是武王。孽障，你找死！武侯就很了不起吗？我也是。震天掌！去死吧！该死！你竟然也是武侯！主人，那家伙受了伤，逃不远，要不要我发动人马追杀？不必。若是再敢来，我不介意灭了古武袁家。只可惜袁子龙到死也没说出那黑色骨头的来历。九师姐，我手中有一件宝贝，想请你鉴别一下。好。
过来吧。小师弟，到底是什么东西让你这么着急？这个是从地下亡灵找到的，古武元家甚至为了他大打出手。小师弟，你这次真是捡到宝了。九师姐，这到底是什么？至尊谷，在数千年前，有一个古老皇朝，一位大帝横压一世。传闻那位大帝正是天生至尊谷，若有人能将其融合，就能无敌天下。那该如何融合这根至尊谷？不知道，这件事宝太过神秘。不过古武元家或许知道更多秘密。那古武元家在哪儿？大夏共有36洞天福地，对应36个古武世家，但位置是机密。叶灵天，听说楚佑威和楚长风都是你的熟人吧？9000岁，你这畜生！你若敢碰他们，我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叶灵天，咱家在云顶山等你，只准你一个人，否则……等等，那9000岁肯定已经布好天罗地网，太危险了，我陪你一起去。不，九师姐，刚那老烟狗说了，我只能一个人去，这是我和那老烟狗的恩怨，不能拖累你。影卫，属下在。传本率令，调动南境朱雀军全体出击，营救小师弟。小师弟要是有什么3长2短，那就血洗9000岁府，夷平云顶山。老烟狗，我来了！给我滚出来！我们乃大内禁军统领，奉9000岁之命将你诛杀。哼，那条老烟狗呢？就让4个走狗来面对我。狂妄！这里空气弥漫着无色无味的10香软金散，你小子死定了！我们事先服用了解药，一旦吸入便会半小时内失去修为，看你如何嚣张！一旦毒气入体，小子必死无疑。老太监，立刻让他们住手，否则我师弟有什么3长2短，就算国主也救不了你。哼，林鸿忠，就算你把整个林家搬来，都奈何不了本宫。臭小妞，今日本宫调动了上千名地精精锐，你敢动手吗？朱雀军听令，血洗此地，格杀勿论。遵令，遵令。朱雀军擅离职守乃大罪，信不信本宫让朱雀战神收拾你们？想找朱雀战神，呵呵，不用那么麻烦。拜见战神！怎么可能？林家大小姐竟然是那位传说中的南境天策院战神！二位放心，我是叶灵天的师姐，来救你们了。老太监，你设下陷阱迫害小师弟，罪该万死。你干了什么？就算你是朱雀战神，叶灵天也必死无疑。还好我有百毒不侵之体，最后一个擒龙也解决了。
接下来就是9000岁。我靠！我。 大小姐，9000岁动用炸弹之母轰炸云顶山，叶灵天凶多吉少。动用我宁伐的势力，剿灭9000岁的势力，一个不留。燕小姐，云顶山发生大爆炸，叶先生很可能已经丧命了。机缘巧合之下，竟然成功融合了这至尊国。年轻人，本帝等了1000年，终于等到了你。当初本帝面对9重天劫，道消深陨，留下一缕神识，现在本帝便可施展夺舍大法。 用你这具身体重新统御世界。做梦！我宁愿死，也不会变成你的傀儡。这可由不得你，本帝这就抹掉你的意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